那个雨天，你说的再见在耳边盘旋，手中还握着刚印的照片，现在变成回忆段印卷，每一本角落有你的痕迹，每一次想起都是关于你，你走了以后房间很冷清，我还在默默收藏我们的秘密，我不知道要怎么学会释怀忘记，也不知道